只只观赏云里，一次摧毁诸烦恼，真是超越四无色，修习禅定佛自性。若无智慧亦无度，不得圆满菩提果，故以方便善论空，修持智慧佛自性。为观察自错误，依法心相心非法，是故恨是生自己，断除过患佛自性，疑惑坍塌菩萨国，则将毁坏自功德，故与大乘诸师父不说过是佛自性，为求离扬相生死立即铲除佛自性，总之一切为一种，观心处于何状态，相续具足真知念，成般他离佛自性，如是清修诸善根，为除无边众生苦，皆以三轮清净慧，回向菩提佛自性。心虚润点意，诸神遮掩而转足，三世七从佛自性，
山远终有尽，一生是树菩提心，等同不住有几遍，大悲护足观自温暖的阳光照射在绿意盎然的土地上，滋养着万物蓬勃生长。坐落于台南市归仁区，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的八戒护生园区，从高空俯瞰其四周的环境，映入眼帘尽是绿油油的田地，以及枝叶繁茂的林木群。八戒护生园即位于青山绿水之间的广大平原，风景秀丽，五色风马旗随风飘扬，让依靠在竹林旁的八戒护生园区更显其生机勃勃。占地1400多坪的园区中，收养了包括104只的狗，以及171头猪。简单地将园区分隔为两个区域，从门口望去，右边是猪只们的活动空间，左边则是狗儿们的生活天地。两者虽属不同物种，却能安逸地生活在一起，如一座安乐的大家园。稍稍接近围栏，狗儿便奋力摇尾，伴随着此起彼落的叫声，热情的招呼从未间断，展现出活泼的天性。有些狗儿或许是因为未曾谋面，显得有些退却，羞涩地蜷缩在角落，然而更多的是眼睛透露出渴望关爱的眼神，使人发起怜悯之心。在园区工作人员们细心的照顾及呵护之下，多数收养的狗儿渐渐恢复丰硕亮丽的体毛以及健康的躯体，并恢复与人亲近。当伸手轻轻抚摸它们，便能得到狗狗们热情的舔手回应。而在另一边，猪圈通风的设计为猪只们挡住酷热的阳光，驱走不少暑气，猪只发出的声响也不分轩轾，有的悠闲地躺卧在角落休息或睡觉，享受着午后的微风；有的则好奇地张大眼睛望向栏外，看见来人便摇着尾巴，并举起短短的鼻子，似乎与人亲近地打招呼，令人深深感受到，不论是猪狗，虽然属于动物，却也能流露出与人浓厚的情感交流及灵性智慧节。为了提供八戒护生园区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以及所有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八戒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中华护生协会广邀您一同加入护持的行列，让无数刀口余生及遭受遗弃伤害的动物们皆能在八戒护生园区里获得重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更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话拨账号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有更宽广的路。
所以执着就是魔啊，因为万法皆空，没有哪一点是永恒存在的。你有一点点执着哪一点，那就不行。所以各位在这一点一定要多思考思考。佛教里面讲的出离心是，你越来越不在乎了啊、你以前很重儿子的感情，很执着你儿子，你现在要放下放下啊。任何一个小孩子都是我儿子，要这样想啊。任何一个小孩子往生都是我儿子往生啊。你看，用这种平等心可以。如果你每天拜佛，哎呀，希望我儿子开车不要车祸啊，那就是执着啊。执着就是压力，一有压力你就没智慧，没有悲心。所以各位要经常去思考这个问题，到底你现在在放不下什么，执着什么啊？有些人连出家人也会执着啊，哎呀，我这个名字海涛，希望你给我多尊敬一点啊，啊，多赞叹我一下，这也是个执着。啊，这个执着就会让你受苦。所以各位要去思维，没有一样东西是永恒的，什么东西都是不清净的、苦的。我们只是利用它，利用它可以啊。但是什么时候要变化，我们都可以接受。这个世界没有永恒不变的，所以地位也好，房子也好，感情也好，外表也好，都是如此的啊。所以要一切法毕竟空。你要这样，一切法你不是嘴巴念啊，一切法以后你就要观察哪一个东西你放不下，哪一个东西你放不下。啊，女人太重感情那不行，那感情就是你的缺点。啊，太敏感不行。男人爱面子，臭皮，希望别人尊重他，那你也很痛苦。啊，有些一直讲啊，这个身体好苦，这也是个执着。啊，这个身体本来就会变化。啊，身体可以痛苦，这个叫什么？念一下，身受心不受。对，我身体可以痛苦啊，可以生病，但我内心里面没有病啊。你要一直安住这个思维，这个。所以各位，你现在就要开始修了。如果你现在不开始修，很认真修，哪一天你的腿在油锅炸，身体在上面，你受得了吗？你要是受不了，就不能做菩萨啊。做菩萨你要准备啊。啊，下地狱再被油炸，还在跟啊念佛念佛，炸死了。因为我是透过下油锅跟众生在一起炸的时候，跟他劝他念佛的。如果那个时候你内心里面很怕这个身体受苦，那就不行。我、啊、快被炸死之前，赶快劝人家念佛，那个时候你才能够下地狱啊。所以为什么菩萨发菩提心一定要修空性？那修空性，各位要经常照见五蕴皆空，你要经常去用。闻思修去观，没有一样是真的，你要看得很透彻，很透彻，很透彻，然后完全放下，啊，完全的放下。放下不是没感受，我讲的是身体有感受，这样，但是内心里面平静，我们叫极静。如果要感受，是感受到别的众生的苦，叫悲心。那各位，你现在就要练习。如果你不练习，你碰到一些事情你就起欲望，你碰到一些事情你就生气。那不管你是在家出家，对你都没有用啊，所以不能太在乎某一些东西。你一在乎，你就破绽，破绽啊！哦，你很在乎外表的穿着，哎，代表你想要谈恋爱，你想要给别人注意什么啊？这些对你来讲，魔就会趁这个机会进到你的心里面去。所以各位这一点要看清楚。今天你穿衣服是为谁穿的？而我穿衣服是为了三宝庄严可以，而不是为了显现我身材，或是要给某一个男人看，某一个女人看啊！你又一有执着，第二个接二连三魔就来找你了，你马上就会去谈恋爱啊，你马上就会想要干嘛啊？因为那时候你都不知道你自己做错了。一个世间最大的痛苦是错还不知道自己错，还认为那是对，没有惭愧心，没有恐怖心，那最恐怖了。你明明错了，你怎么不怕呢？啊，就是因为他的魔攻心呢。我认为我没错，我无所谓，就没惭愧心了。来，我围攻，嗯，怎样更小，对不对？那不很可怜吗？啊，所以你要觉得，哎，很有惭愧心。啊，我一执着什么，我就觉得这个不应该。我一有执着，我就没有大悲心，也没出离心了。